们准备一个扳手，四号的一个内立角扳手，我们将这个几个螺母给它松开，内立角螺母松开，那个逆时针旋转。松开的时候，首先呢，我们将四个逐步松开以后，再逐步给它拧下来。好，这边就看到有点碍事，我们将那个手柄。上面这个平键啊，不要第六脚。螺母拆下以后，我们再将这个手柄的装上去。然后我们摇动手柄，一只手呢将这个中舵板顶住，向这个方向顶住，然后摇动手柄。手柄呢是逆时针去摇它。OK， 我们松下来以后，我们将这个中舵板向前推。如果拆的时候呢有一点紧的话，我们拿一个一字的螺丝刀，那将这个塞铁的给它松一点，螺丝刀呢就拧一下这个的一个站紧的一个螺丝，我们将它松一点。好，松开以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四个内立角这个承托孔的位置以后呢，就可以了，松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。讲一下这个系列的 CT800 这款工具机的一个检修。今天呢，主要讲一下这个六板箱、中舵板这一块的一个检修。接下来视频呢，主要是讲如何去拆卸这一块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开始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好这个内立角扳手一套。我们拆这个四杆。拆四杆的时候，首先我们将这个注意一下这个离合器，我们打到最左边，离合器脱档的状态。好，这时候我们会给你拧下这个四杆，拧不动啊。可以看到这块呢有一个开口销啊，它是起了一个连接的一个作用。那么呢，我们准备一个，我们可以拿一个内立角，三号的内立角，我们给它截断一下。或者说你拿一个钉，拿那个砂轮机或者说这个角磨机给它磨一下，直径差不多的时候，我们去把这个开口销给它敲下来，检查一下。好，这里面的一个开口销放在一边。我们将这个后面这个手轮子拆下来以后，同样将这个开口销呢也给它敲下来。这个向它拿下来，好，
然后呢，我们再将这个四杆座拆下来。六百箱，那么首先呢，我们在这个开普罗姆的要打开状态，开普罗姆不要挤到这四杆，然后我们将这手柄的摇。将整个六板箱和中控板移到这边来，好，此时我们再看到吧，我们用力的在这个往外掰一下，看到掰一点，这位上面这有个定位箱，不要弄多了，我们放在上面，待会我们装的时候由于孔的定位不要弄多了，此时我们拆下来，现在我们这个四杆呢就拆下来了，注意呢，你待会儿我们的四杆上面这个六板箱里面有个握杆，握杆有一个平键，由于这个限位的一个作用，就是一个约束的作用，我们注意这个平键不要弄丢下来了。四杆拆除以后呢，观察这里面的结构，如果说呢观察完以后仍找不到问题，自我无法修复的，那么你可以寄回到厂家来，那么我们帮你修复。这里呢我们讲一下如何去拆卸这个六板箱，那么四杆已经拆除完毕，那我们再拆这个六板箱。首先呢将那个里面的角松开，用手托住，防止掉下来砸伤脚。现在我们整个这个六板箱呢就拆卸完毕，这是它的一个结构构造。这里注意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上面，在安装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上面有同样有定位销，然后当我们安装的时候，这个定位销对应上面的孔的位置，才可以正确的安装它。好，如果说就维修完毕以后，我们再去安装这个，如何去安装它，我们这里说明一下。好，安装呢，它的过程呢与我们拆卸刚好是完全一个反方向的一个过程。首先我们将它对准这个定位销，对准以后，我们将内置角螺母给它拧一下，这个也是我们在安装这个四杆。那么四杆呢，刚才我们看图片上面那个导向键要注意，我们这个槽的位置要对准刚才那个导向键，也就是我们那个涡轮上面的导向键。装的时候，我们的两只手呢，保持这个四杆呢是一个平行的，然后呢，这个槽对准导向键，向里面推，好，推上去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将这个孔与刚才这个开口箱这个孔两个孔对齐。
们这个钻进这个种时候呢，最好用这种铝的或者是铜锤子。我们在这儿四杆这个后座的方向注意，这个箭头是朝外的，朝外面的，切不可这样，箭头朝里啊，箭头是朝上朝外面的。那么这个定位销注意它的位置，定位销进来一点。定位箱我们可以用手可以按一下，按进去以后说明这个位置呢没有问题。此时呢我们再去上这个内力角，再安装这个刻度环，上面也有一个定位销。那刚才布置的与我们之前安装的那个开口销的一样的，那这里的我就不重复了。中舵板这一块，我们将这个四杆的摇进去，然后摇进去一点以后，我们将这个也注意这个定位这个开口销的位置，然后我们将这个中舵板向内挪一点，开口箱的位置对准以后，好，这里开口箱我们再安装这个剩下的四颗内六角螺丝。安装的时候如果不方便的话，我们将这个手柄拆下来，这样就完毕。